各位大家好，我是全研科技范小姐，大家午安。那我这边今天我们针对我们的机械元神经感测器跟各位做一个简单的介绍。那待会我们会先针对简报部分的内容先做一个让大家知道，先了解一下什么是我们的 VTS。那之后接下来之后我们会直接连线我们的 VTS， 让大家看一下我们的产品的一个界面这样子。OK， 那没问题之后我们就开始进行我们今天的会议。那什么是 VTS？VTS 基本上它其实就是一个振动的传感器。那振动其实在我们的机械业啊、半导体业里面啊，其实它很多地方都会存在着振动。我们全研公司本身是做滑台机械模组的部分，那其实机构本身就有一个所谓的内振。那在整个设备里面啊，其实我们还是会考虑到就是环境的振动。那其实这个振动对可大可小，对我们的设备来讲，有时候可能影响不大，但是有时候可能影响真的是非常的大。像我们这边图示里面啊，我们有应用在一些像我们的设备里面啊、机台里面的一些应用。那包括像马达的部分，因为像马达大家都应该知道，马达又分步进马达、伺服马达、线性马达、压电马达，各种马达都有。那我们今天我们的产品里面避免振动的造成，我们要配什么样的马达比较适合？那等一下我们后面会做一个介绍，就是我们有针对一些像步进马达、伺服马达，因为马达有马达的特性，所以我们针对就是马达的特性去它的振动，然后去选配适合它的一个产品，是，然后再来就是。因为我们这个振动啊，基本上其实它是可以长时间的应用在你的生产设备里面。那功能是什么呢？主要就是说它可以长时间的去做一个你这个振动的一个量测，然后甚至就是说我们可以把这些数据作为后端的一个分析，然后让我们的产线上面的一个生产可以更稳定、更顺畅。然后像一般我们经常遇到的就是说，振动它其实又有分很多等级哈。那我们的振动的等级基本上是依据 ISO 10816的等级来做区分的。那各位可以看左边这个图示呢，这是我们的一个VTS 的产品。那其实它很小，它的尺寸只有54×38×4mm。不到1公斤，我们可以针对就是说，它里面有可以针对就是加速度，然后还有角速度，那陀螺仪的功能，还有水平仪的功能，我们会在接面的时候会跟大家介绍一下。还有就是我们可能常用的姿态仪啊，还有振动三方图，这些都是根据就是说你在使用你的产品的时候，我想要知道我现在这个它的水平的状态有没有稳定。然后再来就是说，我现在的环境的振动啊，或者是我的机台本身的振动幅度大概有多少？那它同时是可以加上去做一个很快速的一个振动的一个分析。那我们的这个产品其实它很简单，左边这个图它就是直接是一个 Type C 的 USB 的接头，那它只要就是支援5伏的电源就可以直接使用了，只要你能够连到你的电脑。就是可以马上就是接续的下去使用。再来就是我们这个产品呢，它本身就是有可以量测的频宽是250赫兹，这是针对就是 VCD 的产品。就是 VCD 的产品，它可以就是收集2 millisecond 的一个数据。刚刚有特别讲到，我们的产品基本上有分就是 N 级就是我刚刚说的 VCD 的等级。那 U 级的部分就是针对 VCC 的产品，这2个等级去做区分。那目前呢 ，VCD 的等级的话，我们有分成基本款跟一个基本告诉款。那 VCC 的部分它是可以检测3种，它一样也是精密跟精密告诉法。那它的差异就是差别在于就是它检测的频宽。那 VCD 的话，我们目前就是
标准款的基本款的话，就是在于250赫兹。Drop it